对呀、啊，啊，不啊，一定要有证据的，不是随便讲的、哦。你看，每一条这个在已经的海拔那么高、高寒的地方，道路经过都还是做石阶，啊，石阶我们去调查，先的把它用翻刀啊，把它砍下来，清除了，这也是花了一个钟头。清除完了之后，然后这个拍照，啊，拍照来测量，就是三件工作：清除、拍照、测量。记录啊，四个步骤。这个四个步骤，沿途一趟从这里走到印尼了，我走13天，我走2次，一个11天，一个13天。13天、11天是怎么样呢？所有的帐篷啊、背包啦、锅子啊，背10几天过去了。没有没有，从东浦温泉上去哦。背十几天的那个粮食，背十几天背过去，辛苦够不辛苦？这里值得100万吗？现在是100万，三百万我也不要。你看这个人家的仪器哈。